次要请大家特别注意一下啊，尤其是各位应该都知道发水灾的时候，我们大家也都在这边，大家都在那，也都经过发水灾啊，所以这一次的情况不见得会比大发水灾来的那个，但是我们要特别注意一下，发水灾那时候是有碰到那个泄洪的状况，这一次不管有没有碰到泄洪或者是大潮，各位一定要特别注意排水孔这个地方要去另外呢，如果说呢，发现到有淹水的状况，一定要马上反映给主任马上跟主任打电话跟那个相关那个防灾中心反映就说呢该请人家支援就赶快请人家支援这个特别注意一下车子该疏散的那个我们这边一个台湾神龙的有在台湾省待过的应该都知道，我们在那一场为什么会变车厂就是因为第二次的防灾没有做好我们第一次这样做的时候，可是第二次防灾没有做好，造成了一个很大的一个造成最后公司车厂的一个原因主要原因所以这一点请各位特别注意一下那避难引导偶尔可能用到就是先疏导一下。这3个班的动作住户如果说管理局来给你下达命令的时候，第一个动作是啥？通报班嘛。比如说他来单身站提供，那您点了火灾训练，现在发生火灾你们去第一个，第二个我这边通报班点了下来。单身移动，我叫单身站级发生火灾，请你们派人过来当灭火班。但移动已经听到。对，你的灭火班你的动作，我们的训练那个动作，灭火器，先用灭火器处理嘛。再来不行的话，我们就是用室内消防栓处理。避难讲呢，就刚刚的疏散出去疏散，只要这3个班去做到就好。另外一个用到安全维护班跟修护班里面，毕竟我们人数没有那么多了。厂房也是一样，当人家下命令的时候，你就是通报班，电话拿起来通报就是邻近的哨所。过来灭火，料一个看人海，避难营的班系统靠系统人家过来的避难营班的动作，这3个班简单的要他概括，就是按努力有那个动作就好了。这边广播其实记得，火灾广播一定要哪个楼层发生火灾，还有你要叫消防队以前你不要看那个小火一个烟蒂的叫消防队过来。因为怕的是啥物？红胆名医你今天上增烟器水烟是增烟器你品原理发生火灾，你没有确定情形没有去叫消防队对，就太过紧张了，所以有些判断是不是火灾不帮处理，按一下达命令一定要通报主管。想借主管也让马上过来，也让马上随后也让去掌握情资，你要处理把管理局回报，是要派人来协助，这步可以麻烦大家先熟悉一下，因为我们毕竟演练都是大部分应该都熟悉那种，就你遇到的时候，你那种紧张的情形会不会把你现在我们演练那种全部忘光光？这大家去平时去熟练一下，现在50分麻烦的插在演练，所以说待会会有一些比较防灾的动作，会要求各位去演练一下现在我们有编5个组，第一个通报班，通报班是什么？电话通报、无线电通报，还有什么广播通报？电话通报第一个就是请求消防队支援嘛，第二个是联络上级主管嘛，来请求协助嘛。或通12号，现在6楼发生火灾，请你们派人来支援。目前为止没有人受伤，如果需要的话，可能你们要消防车来支援一下。地点一定要讲嘛，哪个宿舍哪个地点嘛。来，有没有人受伤？需不需要消防车？哪个楼层？
简单的要讲的。我叫发生火灾地点在哪里呢？现在你的火灾的状况是什么？在哪个楼层？可能到13楼，你要让他们准备云梯车要过来呀。你第6层的话，它可能是开比较低的那个消防车来。你10楼高的话，它会开比较高的云梯车过来。你发现有人受伤的话，一定要消防车一定要到。这是比较基本的那个。那你再好，好来下一个。你看这边，我去这里，你给他你讲，我去讲到 OK。这里消防队啊，我这里是大深山路主管宿舍6号，现在发生火灾，请赶快来支援。消防队啊，我家防洪公司创业路10号5楼，我们这里现在发生火灾，请尽快来支援。人情况受伤了。人员现在目前没人受伤，请尽快带人来支援。没有去的话，昨天我怕下雨天已经有先请他们示范过了。当然我们尽量工作室内消防栓。室内消防栓它的设备里面至少有2个水袋啦，还有一个水苗啦。那水苗我们的动作待会去开消防栓的动作，一定操作一定要2个，一个就是把那个消防栓水苗跟那个水袋连接，然后拉进来。第2个呢，它就顺着在它后面去帮它那个顺一下那个水袋。完了后确定以后，然后去开那个开关阀，水就喷出来，水压会很大。所以第2个人他还要再站第1个人后面去帮他拿那个水袋，避免那个压力太大会漂移。这是那个灭火班他的主要工作，也就是说消防栓最少要2位去操作了。那我现在就现在动作水路它是说怕有烟雾或者热气过来的时候，我们转一下，它会散开一个水路状，可以保护我们自己。它的水源有2种，转一下转到底，然后应该是那个水柱出来的。如果再转松一点，它是一个雾状，像伞的那个雾状出来。它的作用就是热烟过来或热气过来有保护的作用。这是我们那个水袋操作。一般来讲，像这样，这个水袋跟水苗它要脱离是这样压下去。我们要装的话就很直接往这这样压上就上去了。像比如说水袋不够要接第2条的时候有没有？怎么接？需要让然后要绑钩，它就是就往下压，这个又卡死这样就出来。要接第2条，因为水袋不够的话，还要再接这是原来那动作。来，下一组，可能我们在巡逻的时候发生火灾警报被联络，或住灾还是离弃了，整栋的火灾警报就会出现。还有我们在巡逻的时候啦，如果说我在巡逻，你受训总机知道保全室嘛，你也注意这个会底下吸眼，对不上。这个动作是干什么？这个动作是说，万一倒下来的时候会保护你的头部啊。你家里不可能有安全帽，不可能有安全帽，它是这样。这种场地有那种角落比较安全的。再来就是什么？我们那个桌子办公桌或什么这样弄下去。这个动作就是比较科学不科学，但是他们宣导说，毕竟大楼里逃不出去怎么办？就是用这个减压的。陡的话，你可能就是要找个柱状比较墙壁比较坚固的地方躲。你万一立业比较墙壁比较薄弱的那个地方，比较危险。第2个示范点来。
这样。2，开始。来往这里疏散。赶快疏散，步伐太慢了。就是这个动作。这避难引导翻子。手着地，落地，平行个。快来第二组。开始。好，往这边转。间隔麦啊，来第2、第3个变变。在上面讲。第二点，有一个清点的动作，这是我们最后这清点，就是人员有没有？比如我们救灾下来以后，我们就按班别这样排，就是怕说有人还留在现场不晓得。这是我们那个救灾的时候，就是说最终清点人数，也有可能就是说住户，我们救灾下来住户，还有哪些住户在上面没有下来？这是我们清点的动作，不一定说是搜救人员，也有可能是住户。但是说我们这个社区里面，住户的名单、现场还有在里面的没有救出来的，而我们透过这个清点的动作，说确定上面还有哪些人还留在上面还没救下来，这是我们清点那个动作。我觉得我们分5组下去，最后的动作就是这样。没问题啊。待会算了，赶快疏散。不要你一下子拿起来说，现在发生火灾，请住赶快疏散。整栋是几层楼，你怎么知道？住户怎么知道是哪一层楼？搞不好是几层楼的话，5层楼一直还紧张乱跑。所以说，一定楼层哪个发生火灾，一定要通报。就是我们无线对讲那个广播器的作用就是这里。好，待会我们分组下去演练一下，各位进来的。